我是专门为大家找麻烦、找问题、找传说、找怪还找真相的超级无敌留言机车终结者曾晶晶。最近我听到了一个比红衣小女孩还要更古老的都市传说又复活了，就是有人谣传碟刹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东西，容易锁死打滑，容易翻车。那这个上世纪的谣言呢，为什么又复活了呢？谣言又是怎么说的呢？那我们一起来街头访谈，听听看大家怎么说的吧。碟刹很危险啊，用力过头的话会翻车，哎，没有事最好不要用啦。我刹车都是用后轮，比较好控制，前轮碟刹感觉比较难掌控。我有一个同学的朋友的哥哥，就是按前刹车按到翻车，超严重的，真的很危险。我不知道怎么用刹车啊，我就慢慢骑啊，就不太会用到前刹。我妈妈说的啊。没人教啊，我自己学的，骑车还要有人教哦。是我同学的哥哥的朋友说的啊，不是，是我同学的朋友哥哥说的。我就慢慢骑啊。这些留言真的都有根据吗？其实碟刹是一个非常棒的设计，因为它拥有高制动力、高稳定性的特性，所以最早碟刹是给飞机使用的，然后随着科技的成熟以及发展，才一路下放到了大型重机、一般机车，来到今天碟式刹车已经是一项非常平民化的科技了。但是因为早期刚导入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还不知道怎么正确的使用它，所以发生了一些意外，加上台湾一直没有正确的安全驾驶教育观念，所以很多人在骑车买车的时候都听爸爸说、妈妈说、哥哥说、姐姐说，甚至强者我同学或是朋友说，却忘了这些谁谁谁说，其实也都没有受过真正的专业训练，或者是了解这个技术的真正使用方式，就这样人云亦云的传下去，不止呢让自己没有学到正确跟安全的骑车方式，反而让这个谣言一直传下去，变成了超级长寿的都市传说。其实刹车这件事并没有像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困难哦，只要透过正确的刹车方式，你就可以安心的享受到碟刹所带来的制动能力以及安全性。而正确的刹车方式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只要双手同时按住刹车就可以咯。听起来好像简单过了头，但其实一般我们在刹车的时候，不管是前碟后鼓的车款，还是前后双碟的车款，只要你养成前后同时刹车的好习惯，你就可以获得比较多的制动力，而且也比较不容易打滑哦。另外还有一个小提示，如果你已经养成双手刹车的习惯，你会发现你的刹车动作会更精准、更稳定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试一试，把前后刹车的比例做一点分配，比如前七后三，甚至前八后二，你会发现其实你可以很轻松、很简单的方式获得更好的刹车技巧。当然，有些人一定觉得我还是害怕使用碟刹，怎么办？小问题就交给 ABS 吧。ABS 就是英文 Anti-Lock Braking System 的缩写，中文的意思就是防锁止刹车系统。它的作动方式就是透过高速运算的电脑计算你车辆在刹车时的状况，只要它侦测到你的轮胎开始锁死打滑，它就会介入你的刹车，让你用最安全稳定的方式减速，是这几年来越来越受到重视，也是被许多国家列为未来新车标准配备的重要科技哦。虽然 ABS 是一个很棒的保命配备，但也是个会让车价飙高的尖端科技，所以就算有些人想要尝试 ABS 或是对 ABS 有兴趣，也会因为高额的预算而忍痛放弃。难道真的就没有平价又安全的 ABS 车款吗？有，就是我们的 PGO 棒15 ABS 版。在去年首度推出的棒15是一辆主攻通勤平价的新式车款，上市至今都持续的保持热销，这也让 PGO 摩特动力决定为它推出改款版本，而且还是安全操控都同时升级的 ABS 版本哦。采用 Bosch 9.1 单回路 ABS 系统的 棒15，它是专门为前碟后鼓的车款所推出的 ABS 版本，和过去常见的前后双碟版本相比，棒15强化的是前轮刹车锁死所可能造成的危险，
毕竟有骑过车的人都知道，后轮打滑你还有时间可以反应或救车，但前轮打滑的话呢，一般都是直接拜拜咯。在经过这次 ABS 防锁死刹车系统的加持之后，放125不止变得更加安全可靠，它还加入了 BOSS 最新电脑喷射系统，让放125透过运算更快更精准的电脑变得更省油更环保，还有更稳定更强而有力的输出。除此之外，放125还加入了 One Touch 启动装置，由 ECU 来控制启动马达的运转和停止，只要轻按一次它就会正常启动，如果发动之后再按则不会有任何作用，可以有效的防止误触造成损坏，有效保护引擎及启动马达。除了这些新加入的功能之外，放125也保留了既环保又节能的 Start and Go 怠速熄火启动系统，遇到长时间的红灯停等它就会进入环保的休眠状态，绿灯时只要轻拉刹车轻转油门就又可以重新发动起步，真的是既方便又环保。另外放125 ABS 还有着帅气有型的亮眼外观、高亮度的头灯设计、大型多功能的液晶仪表、同级车唯一的双后腔避震器、符合人体工学的超舒适椅垫、最实用的大容量置物空间，最重要的是它的售价只要69,800元，而且现金购车都还有额外的折扣哦。所以想要买一台好车、好安全的车、好好骑的车、好棒棒的车，放125 ABS 绝对可以满足你所有的需求。总而言之，不管你要选择什么车，安全绝对是最重要的事情。如果你可以真正的去认识碟刹，学习使用碟刹，并且选择正确的安全装备，骑车的时候打起精神，注意三宝，并且用正确的观念骑车，你就可以获得最好、最安全的行车环境。PGO 留言终结者。